绣眼画眉，画眉科普变流鸟，台湾特有种，有明显的白色眼环，有如绣上的眼睛，故名绣眼画眉。最明显的特征为眼睛大，配上白色眼圈，相当醒目，故俗称大目眶子。生活于山路至中海拔的树林，数量多，分布广，而且很容易看到。非繁殖期往往聚成数十只喧闹的大群，常与其他鸟众混群，特别是山红头、绿画眉最常一起出现。叫声相当吵杂，发出急促、大声且鼻音甚重之极，繁殖期时会较婉转的鸣唱。早年泰雅族、布农族、排湾族等原住民外出打猎前，会依其叫声的清脆、急促、哀凄来预卜吉凶，以决定行止，称之为鸟卜，饶富趣味。以昆虫、浆果、花朵为食，